云图项目网每天更新最新的网络项目分析教程及软件。今天又给大家找到一款最新版本的小红书评论注册首页热门评论的工具，是一款专属的工具。这款工具呢挺好用的，它实现了自动化流程，省时省力，解放双手，可以全自动私信用户，但是一定不要有违规的内容，可能账号会被封控。开始之前呢，我们只需要在 APP 的对接界面这里，然后我们点击开始就可以脚本模拟人工操作，在我们对应的 APP 的里面进行评论，它无突破 APP 限制功能，任何一个版本都可以使用。这个是一个叫葫芦侠的一个小红书评论注册，我们只需要输入作品评论，比如求带、有点东西、来个车队等等这些相关的引流话术。同时我们可以输入运行的个数多少个，然后就可以停止，然后每次运行多少个后就可以重新刷新作品，一直等待我们需要新的一个对标的视频账号出现。这个是我们一个引流的截图，我们发了求带，然后这里后面有人跟了私密，我们只需要找到我们的对标视频即可精准的引流我们所需要的粉丝类型。同时我们还需要打开无障碍权限、全服装权限等等一些 BB 的功能。如果有需要的朋友，等一下老吴也会把这个对应的网址链接放在评论区的置顶位置或者视频的介绍里面。这里呢也希望大家点赞、关注、收藏、评论3个6，后期呢还会给大家带来更多的网站项目的思路和一些好用的软件。